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超。那你是谁的？我现在去找陈小五，去地里薅点草，走吧。看超哥，我早上都给超哥说了，这早上不用他来，他在家伺候好楠楠跟那妮儿都中了，非得跟咱俩来。我们说我给妞洗个地呗，他正好睡了，睡了我就来吧，来在这待一会儿，一会儿就回家。楠楠睡了。对，叫他俩都睡会儿一种。那回家，我睡觉有时候，哪会醒过来？楠楠就好，你要老闹了，你楠楠看着嘞，他老睡的不咋睡。当妈的操心，你给妮儿洗鞋的呀？当然我给妮儿洗鞋了，楠楠不能摸两回。对，记得小木超哥。哈哈哈哈哈！你记得行，我让楠楠老说啥不？哎，给他说嘞，那个。人家二哥谁都不能想了，实是实在不。超哥，你出来，你要不回家吧？楠楠，你给楠楠做点饭，叫楠楠吃。我出来就要吃了。呀，他现在他不是一个人吃，他俩人吃。对。饿了快，我在家吃四顿饭。中，你女儿早起来就要吃一顿呢。早上吃一顿，你看嘛，早上吃一顿，中午吃一顿，到半下午，下午时间长嘞，这热天下午就时间长了，到四点五点那时候吃一顿。那人家不是能保温呢，你就多做点饭留家，然后喝熬点汤。保温玩意儿呢，那五点叫他吃顿饭，到九点晚上九点也得吃顿。要不然他撑不住。他就是撑不住，咱都没坏了，少吃一个都没坏，真多这回。弄一会儿吧，咱这天主要一会儿都热了快了，就弄一会儿咱就走，你回家弄啥伺候奶奶去。九点多十点不能那儿来了，现在热了。现在八点多点。热了。咱十点的时候，这太阳都过来了。我现在从地里回来了，我去换身衣裳，奶奶也醒了来，看看妞儿，照着我这一身有味儿，这妞儿闻得不好。看我给你洗干净。洗干净了。洗干净没味儿了。闺女不闻不好。你别把闺女给熏醒了，我可怜。刚回来，楠楠来地里都是泥儿泥儿泥儿。天热了，弄不了了。中暑了，我差点儿中暑。我说就这就赶紧回来了，回来就着急看闺女。你超过来外边，你洗洗脸，换身衣裳。我想有汗腺体。你俩就早上早点起，可以去那儿。俺就是早上热了就赶紧回来，这中暑。